给留了一碗粮，留的水。今天过节给它带的罐罐，晚上回来再给它放吧，要不然都冻了。咪咪，嘿，我圈咋没来呢？我圈啊，这里边没有咪。它在那个里面住的，那里边是个挺大的一个家。咪咪，全空了，大碗10个耳都空了。哎呀妈，这水碗上都显出来冻了。都是他们小舌头舔的，这也是小舌头舔。好，这回行了。开盖吧。都饿了。这2个是鸡肉和鱼肉的，下面这2个是纯鱼的。看，这一碗给那个口盐的，再给他下点盐。这个给你。完蛋了，那个小折耳，我看它要嘎蛋呢，它要叼小黑。你看它咬住小黑的后脑勺了。就它，所以每天先给它蛋嘎了。不行，再欺负我小黑啊！你要给小黑弄怀孕了，你的蛋就保不住了。咪咪，猫粮照两个。看到一小爪子印儿。